将你眉哭声唯有心中泪，绿瓦下没有什么，唯有痴心醉，墙角画眉驻足，唯有香中坠，帝王家没有错对，唯有梦里醉。君相偎，天大地大江山大，不能与君相配。我错你错流年错，不能与君相对。风萧浪萧情深深，与君随。这么好喝的汤，一定不是白喝的。想必喝完之后，必是有事。淑媛，你来了。我来看看你，快坐。走，我们去散步吧。不，坐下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太子妃即将临盆，你应该多花点时间陪陪贺兰。我来就是为了要告诉你，胤荣，你即将要为人父了。就算贺兰她有万般不对，但是她即将为你诞生一个无辜的小生命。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你要好好的对她，好好的对孩子。年淑媛，你这狐狸精又来这里做什么？你干嘛？淑媛，你没事吧？叫太医！太子妃要生了！爷，快来！叫太医！快来！快！
太医，别害怕，太医，你别动，你别动，你快躺下，你别动，何兰，你千万别乱动，你别动，别害怕，你要生了，你要生了，何兰，叶柔，叶柔在这里，叶柔在这里，何兰，没事的，没事。这可怎么办呢？这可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呢？深呼吸。哎呀，使劲儿，叶柔，使劲儿。这可怎么办呢？贺兰会没事的，孩子会没事的。深呼吸，就快。放心吧，叶柔。生了，生了，生了！恭喜二阿哥，生了个阿哥。好，姑姑，不好了，福晋大出血了！告诉太医，一定要保住福晋，保住福晋！谢王爷，心情不好。听说二哥的福晋孩子早产了，所幸母子平安。现在二哥也当了阿玛，不过这件事情不是二哥他自己想要左右的，所以不要太难过。王爷多虑了，淑颜不难过。其实啊，本王一直都能看得到，在你这颗坚硬的躯壳之下，有一颗温柔的、容易受伤的心。其实有的时候，本王何尝不想去关心他，去守护他？也希望你可以为本王打开那一扇门，但是你有刺，本王打不开。这宫廷的争斗从来都没有停过，但是本王希望，至少在我这里，是你安全的避风港。没想到，这个年淑月还是跟王爷走得这么近。枉我当她是好姐妹，看来王爷的心马上也要被她勾走了。殿下您慢点，殿下。红喜怎么这么黄啊？殿下有所不知，这叫黄疸。黄疸是病吗？快叫太医，快叫太医啊！殿下莫慌，这每个小孩啊，刚出生的时候都会经历这个过程，过些日子就会好的。真的吗？嗯。殿下，殿下，你看他笑了，这笑起来呀，真像您。像我吗？你看，你看这眼睛，笑起来呀，跟您一模一样。咦，红喜眼睛都眯成一条线了。殿下说笑了不是？这小主子的眼睛啊，要是长得像贺兰福晋，那又大又圆，多吓人，多难看呀！还是像殿下您好，
小小的聚光。嗯，瞎说，我眼睛哪里小了？奴才说错话了，奴才说错话了。殿下，您眼睛不是小，您眼睛啊，是标准的丹凤眼。就你，狗嘴里吐出象牙来。红熙啊，红熙，未来你可要自由自在、快乐的生活呀，不要像你阿玛一样，过得那么累，那么辛苦。殿下，您看小主子，这天庭饱满，地阁方圆，一看就不是寻常人之相。就你会说。哎，殿下，给奴才抱一会儿好不好？不要。殿下，奴才就抱一下嘛，就一下。好吧。哎，你可千万小心着。好了好了，可以了可以了。奴才刚刚抱，再抱一会儿嘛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的孩子还是我的孩子，快。殿下，您都抱一个上午了，给奴才抱一会儿。朕噶尔泰宾，朕的孙儿洪熙也出生了。好，好啊，朕要好好封赏众人。恭喜皇上喜得皇孙。哎，只是苦了那贺兰了。要说什么说？臣妾听说呀，那贺兰未足月就早产了，臣妾前去探望，发现他们虽然母子平安，但贺兰倒是落下病根了。那这样，你把红熙呀接到你自己的宫中，好生抚养，二阿哥的父亲命人好生照顾。臣妾遵旨。只是我听说这早产啊是另有原因的。有何原因？那贺兰向臣妾哭诉说，在她未生产之前，曾经与雍亲王的侧福晋发生过冲突，导致了早产。您淑媛？是。她不是已经嫁给胤禛了吗？那年淑媛常常溜进宫来与应人私会。这女人竟然祸害我的两个儿子。恭送皇上。圣旨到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雍亲王侧福晋年淑媛违背朕意，擅自入宫与二阿哥胤禛私交甚密，导致二福晋早产，险遭不测。雍亲王负失察之罪，罚俸一年。年淑媛禁足府中一年，抄写女四书全卷，钦此。儿臣领旨。雍亲王，老奴来的时候，皇上还让老奴给您带句话，若年淑媛不知悔改，雍亲王就地贬为庶民，永世。
贺兰，臣妾参见惠妃娘娘。哎呀，不必多礼了，你还在月子里呢。谢娘娘。来，我看看。哎呦，瞧瞧这孩子，长得多好啊，简直就跟二阿哥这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让本宫抱抱吧。能给娘娘抱，是红熙的福气。哎，哎呦，瞧瞧瞧瞧这小模样。哎呦，哎呀，瞧瞧瞧瞧，多可爱呀！素秋，是娘娘。娘娘这是何意？皇上已经下旨了，由本宫抚养红熙，你就好好的坐月子吧。臣妾叩谢皇上天恩，但是臣妾想自己抚养孩子。你现在已经是被圈禁的福晋了，让红熙跟着你，娘娘便是地位卑微。皇上已经降旨，你就别在这纠缠本宫了。娘娘，来人，我的孩子，把他给我拉走。我的孩子。我的孩子，娘娘，我的孩子，红熙。我的孩子。我的孩子。自作孽不可活。若非你向惠妃娘娘报告，红熙就不会被抱走。殿下，那也是你的孩子啊。是啊，是我的孩子。我希望他能拥有正直和纯洁的心灵，在一个心机重重的额娘身边长大，那才是更可怕的事情。殿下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臣妾做的这一切都是因为爱你啊。你做了很多事，表面上是爱我，背地里却是处心积虑想得到我，包括咱们的孩子。你不就是为了拴住我才设计的吗？我有多痛苦，多难受，咱们的孩子有多可怜，你心里是最清楚的，不是吗？你好自为之吧。这几日，学生不在府上，先生过得可还愉快？见了一些老同僚，喝喝茶，叙叙旧。其实，学生有一件事情想问先生。二哥，还有没有复立的可能？
呢，这是圣意，咱们怎么能妄加揣测呢？来了。夫君，听说年书园被禁足了。禁足了？怎么会被禁足？他私自进宫，孩儿福晋早产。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若真是如此，情况不妙啊。为何这么说？没有年书园出主意，二哥还怎么复位？李大人，阿玛来了。好好好，岳丈大人。好，让我好找啊。贤婿，我给你送来了两只海东青。海东青？嗯，海东青其实是鹰的一种，这种老鹰据说是世界上飞得最高最快的鸟，有万鹰之神之称。传说中十万只鹰里才出一只海东青。那岳丈，如此贵重之物为何抬至小婿府中啊？皇上寿诞将至，若将此海东青送与皇上，皇上肯定是龙颜大悦呀。皇阿玛龙颜大悦，就可以给二哥说情了。多谢岳丈。海东青数量稀少，性情凶猛，极不易豢养，贝勒爷这回可要多费神了啊。我先去看看。你去看看吧。岳丈大人告辞。好，李大人告辞了。嗯，姚俊，走。走了阿玛。嗯，李大人请坐，我有几句推心置腹的话想跟你聊聊。李大人，事已至此，我就明人不说暗话了。如今朝堂之上，贝勒爷的威信渐高，作为同僚，我希望你能与我一起助贝勒爷夺取太子之位。纳兰大人可知为什么立储这么大的事，皇上会找我一介布衣来上？正是因为在下是一介布衣，无权无势，向来不被任何势力所讨好和收买，也不被任何人拉拢。李大人，我想我没有找错人，您一直是贝勒爷的汉学熟师，感情要好，我又是贝勒爷的岳丈，我们都享有共同的福音，将来事成之后官位权力，你觉得还是个事儿吗？没事儿，我不逼你，你自己回去好好想想。嗯，李大人，皇上，今天是您的寿诞日，臣妾特意为您赶制了这件新衣，不知道皇上您是否喜欢？喜欢，喜欢。爱妃啊，嗯，你的绣工朕一直都很满意啊。皇上喜欢就是臣妾的福分。皇上，八阿哥说他为您准备了一份隆重的寿礼。哦，前阵子啊，朕是有点冷落他了，没想到，他还惦记朕这个皇阿玛。
您是他的皇阿玛，他怎么会忘记呢？哦，他现在已经把这份寿礼送到您的寝宫去了。哦，朕有些好奇了。走，陪朕去瞧瞧。好。这就是给朕备的大礼。正是。有心了。儿臣相信皇阿玛亲自打开这龙罩。好好好，来来，一起。这怎么会这样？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竟敢将朕比作垂死之鹰！皇阿玛，儿臣冤枉。儿臣几个时辰之前还看过，还好好的呢。皇上，皇阿玛，皇阿玛，皇阿玛恕罪，皇阿玛恕罪。青石粉黛伊人，渐渐变路人。安妮无声一色，拂过了清晨。幽怨垂角宫门，谁人默默听闻？爱过一抹红尘，花舞成蝶，清白凋零，我自认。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，自多几盆。一路人生，独守难敌世人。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尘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，我自认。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，自多几盆。一目人生，俯首难敌世人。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人生，俯首难敌世人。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